少女梦，梦，好梦幻哦，好梦幻哦。我们会咬这个葱，声音都录进去，然后大表述麦克风。好，各位亲爱的朋友，大家好，大叔少女梦之国际娱乐宇宙公司每次的月会就要请各州代表来，欧洲代表Balabitsbro Ann 来。他到底为什么都可以讲一些很厉害的，但又很奇怪的那种听都听不懂的名字？如果现场，你至少可以 Baru 一下嘛，哈。什么啦？你是欧洲代表的，装个样子嘛。大家好，啊，你赶住，你真正真好。啊，来，美洲代表 Bonjour， 你要 Bonjour， 换我变欧洲代表。好，那美洲代表已经，你再给我乱了。啊，日本代表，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好，那我们主席是哪里人？我是一个地球人，你是山东人，宇宙人，你是台湾人，我不分国籍。我是一个超全能主宰的，这好像在布道。我今天好像讲说自己是对天神之类的那种感觉，不能，还是你是那个电影里面那个露西？我觉得你们人类只开发15%，我可以开发95%。我们开会可以出东西了，然后你就会变成那个随身碟。各位亲爱的朋友，我们是非常 freestyle 的哈，所以呢，你要让你的少女在忙碌了一整天之后，空着肚子录音，那惨无人道。所以我们开放式的吃喝喝，因为我刚才吃了一包洋芋片，我觉得贵公司好棒哦。你知道我们以前的华丽转身啊，是不准吃点心，不准外卖叫手摇茶的哦。早上没有，早上吃早餐，我觉得这要偷偷摸摸吃早餐。等一下，但是我觉得早上不能吃早餐这件事情是很合理。我觉得很合理，就是你到公司来上班，偷偷摸摸吃早餐或是上洗手间大的东西，你去在家都处理好了再来，我就比较 OK。我就在家没有 feel 吃早餐的 feel， 所以我就想要我花钱请你来上班，还要注重你的 feel， 有没有帮你点个烛烛，门口摆个烛台，或者是边吃早餐有边工作啊。好，那其实我是可以接受上班不能吃早餐这件事情，虽然我们公司很 free，就是我现在公司是你无时无刻想吃任何东西，应该都没有问题啦。但我能懂，就是大部分的公司会觉得，就像宽刚刚说，我请你来上班，就是请你来工作，不是来请你来这边吃早餐这样。对，我觉得早餐你在家早吃完，你上班第一件事情怎么会是吃早餐呢？这是你家的事在家不是上班这件事，吃早餐的人这样子，不是所谓的什么时间小偷吗？我觉得我就是薪水小偷，我就废哦，堕落。好，所以这样我们这样子的最后的判决，请问甲方可以同意不吃早餐吗？他同意，他不上诉啦。他刚说好，我就废。就还可以再上诉哈，不过再上诉可能也没用哈，因为这边就是3个人，一定是2票对1票。然后大叔少女梦有限娱乐股份有限公司是可以，它是宇宙国际，宇宙国际是可以边吃东西对，我们无时无刻对，因为这就是一个非常 free 的哈。那要报告的事情呢，也不见得要从那个总裁开始了，也不用从大神开始。我自己膨胀成这个样子，好不要脸哦。不会，你开心就好。不过就是一个大叔。好，我们从亚洲代表，这1个月什么都没做，只剪了头发。对，我就最近刚剪了头发。因为你有印象我上次的头发吗？我知道，但是他基本让我很惊艳，因为他有一点点类奥黛丽·赫本的赫本头。对，有。你快点把眼镜拿下来。没有，就你是说现在没有感觉。你真的如果上了妆，然后抓一下，真的像奥黛丽·赫本。奥黛丽跟她身材一样，是修长而瘦高的。可以不要穿 T 恤吗？我没有那种漂亮的衣服。我在选有一次，我让她恢复成女装，就是像奥黛丽·赫本那种短短的那种上衣，领口是带一点滚荷叶边。请问所谓的女装是什么？因为你的妆就是不要太宽松，它应该是这个意思。对，然后就腰身，然后一个细腰跟蓬裙。不是不要太宽松，是不要太休闲啦，应该是这样讲，不要太休闲，不是男装女装的部分，是不要太休闲感。他的服装都比较中性，就是休闲，没错，就是安讲的，我的衣服统一就是休闲。我从来没有看过你穿非常十足女性化的衣服。我没有那种衣服啊。你有短裙、长裙吗？没有，我没有那种。在你的衣柜找不到裙子，找不到。那裙子搞不好是你男朋友的，不好笑。我最那个最女性化的装扮，就是宽裤，宽裤也不女性啊。我不是物化女性，我只是觉得有的时候我还蛮羡慕说女生。我小时候曾经想
当女生的原因是因为女生，天哪，也太美了吧！一下长发短发，一下卷，一下染颜色，一下穿裙子穿洋装短裙，然后走过路上就有一群阿猫阿狗就是啊，男生也是可以一下短一下长一下卷一下直，可是没有女生那么多变化，而且我可以今天画什么烟熏妆，画那个眼球超大，还可以用什么什么片让眼睛这样子变成蓝眼珠等等。我觉得女生的变化太多了，超棒的。但现在男生好啦，是现在这个社会男生也可以。你看那些很多年轻的男团，那些弟弟们，多可爱啊！可他们也只是有限，也没有极致到那么大。比如说安是舒淇的一个类舒淇，但比舒淇漂亮。你可以穿那种超级大露胸、大露背啊，侧露，或者是说你穿大衬衫、穿牛仔裤，什么型都让哇哇哇！你不觉得这很棒吗？男生其实我觉得也可以呢，男生没有那么大的那个幅度啦。没办法那么大，你说现在男生就是很多不同风格的衣着啊，但是我觉得还是少。假设女生可以有99变，男生大概只有39变而已。好吧，好像真的是对呀，所以我现在要讲一件事情，就是我想这个月一定要跟大家讲这件事情，跟安之前那个不是说某一个银行跟你讲就是说你就打电话说不要再打电话来给我了，很麻烦，就还特地申请，然后看到人家电话来特地不接，结果是人家电话来是要通知我银行卡掉了我的电话。对，然后我前一阵子呢，因为我在录那个宽宽有约 YouTuber 嘛，然后我们家那个连线上网经常会卡，然后我就申请了。所以知道这申请真的是很夸张，你要等到什么时候才会有个真人跟你说话？你打那个障碍台，然后就语音吗？语音就开始说，电话费计算，请按1，你听台语，听公里，然后你按选择语言。我想说，我要不要想听俄罗斯语？然后他就说：“好，电话申请障碍按1，电话费查询按2，申请什么就按了，因为上电话90，按9，由专人为你接听。”秒按9，直接就按9啦。然后按9之后，那个人就喊你好，然后他会告诉你说，底下为了保障双方的权利，所以会录音哈。这就是真人啦。对，就真人，而且真人现在都模仿的很像假人，你知道，都很像 Siri 就你好。怎么称呼你？我说我苏先生。苏先生你好，我姓周，可以为你服务吗？我说你是真人吗？他说是的，没错。他应该很开心嘛，自己的声音听起来很像 Siri， 就是他不带情感。好，重点来了，我原来是不带情感的部分啊。对，然后我就直接跟他讲说，我每次要上网，然后上一半就会断掉，或是要重新启动，那该怎么办？他说这一部分是属于工程的状态，我帮你转工程。他一开始为什么不告诉我你要选择什么？可能比较少人打到电信服务公司是要处理网络问题吧，就像你讲，通常遇到就是电话费。是哦，对啊，所以他通常前端都是这种一般客服可以处理的，但是你那个属于工程客服才能处理，要把你转到工程部去，然后又转到工程部，一个男生，你好，工程部，我姓张。就怎么称呼？我姓苏。我跟他讲了一遍断讯然后很麻烦。他说那我要先帮你转到那个线路查修人员，转来转去，就转到第3个你好维修的那个说他终于可以好，那我帮你看一看好，那礼拜3早上开始会打电话跟你联络好不好呢？我说好，没问题。然后等到礼拜3早上，一个很有礼貌的大叔，就是可能年纪过了50、60了，就是一个中年大叔，非常温和。他一进来就让人觉得好安心，因为他非常的慈祥，而且很专业。他就一看说，你的那个小乌龟没有问题，那叫什么？WiFi 机、数据机没问题。为什么那个叫小乌龟？那个叫小乌龟啊，以前我没有听过。他就趴在地上。你刚刚怎么翻译的过来？因为他说就那一台，就是会那种红灯绿灯闪的闪。不是你刚刚以前叫小乌龟。他刚说小乌龟的时候，我以为罗振兴也知道叫小乌龟。等一下，我是以为有一个人进到你家之后，然后对着你，就是可能说你家养的乌龟很可爱，然后我以为是这样，结果这样 get 到。所以他知道小乌龟，因为我经常记不住叫数据机还是什么机就是了。然后他就跟我说你要特别注意然后就直接把线拔说这个虽然超过10点，但它不容易坏，只要不泡水就没有问题。应该是外面线路的问题，你们大楼线路太麻烦了，就出去拜。然后说
好，现在没问题了，我确定把线路整理好了。你现在打开来，你看它记得大概5分钟，第二个灯变成绿灯，就表示没问题。他就帮我试了2次，他说那没问题了哈，谢谢，然后就走。哇，这一天哪，好顺利，不用再重开机。对，然后有时候搞这种会搞很大半天去那种。对，但是他就是老手专利，他那个眼神，我真的想抱他，好信任的老爹，当神来膜拜。对，我就说我长久以来的那种常年老痰。这一口就抽干了，多好！然后他跟我说没问题，下次看2个灯绿，大概等3到5分钟，绝对没问题。来，你看我重新开机，他多么自信的说：“你看吧，没问题。”他在说：“我说谢谢大哥，不需要收任何费用嘛，哈。”好，当天我努力的录到晚上2点钟，当当，突然断线，哇哦！我要上传，我的云端突然全部断，对，全部就是连线已断，然后拍，全面所有东西画面都不见了。那你知道我那个突然那种烈火攻心吗？那痰又倒抽回来。对啊，那种烈火攻心，突然我早上10点钟的信任那个叔叔那个男人告诉我一切没问题，我帮你搞定了，绝对没问题。你看吧，他走了。我想说才离开不到10个钟头，像不像选举候选人的感觉？对，就是你给我很多的政见福利，之后就放我在参谋高最博到底楼平里考。那我就想说。你知道再好的脾气会想说这时候我要打去，因为它是24小时嘛，我就再打过去客诉，就马上客诉了。你好呢，又开始又走了一遍。你就直接按9啦。没有按9，有人接我就开始说因为你就要跟他说你今天是什么人来帮你修，遇到什么状况，是不是帮我转上次那个部门？没有，我一开始就跟他，我很急，就跟他讲了一遍嘛。我说早上10点来修过，那现在半夜2点钟呢，自然就全部断线，我所有上网的东西通通来一遍。然后他又冷冷的说：“这属于这个服务障碍的，我帮你转工程部。”工程部再讲一遍之后，我帮你再查询你的状态如何。然后到了第3个之后呢，然后就听，然后说。那你告诉我你的核对身份证字号、地址、姓名、手机，好，然后我帮你看看状况怎么样哦。然后说先生你好，我要跟你告知一件重要的事情，就是有些时候呢，我们的机房在维修的时候是不能连线的，所以是他们机房的问题。机房会在半夜连线，重新重整。然后他就硬跟我说，通常有这种情形，我们都会发简讯通知你，但是我说我都没有收到啊。他说那你太久没有跟我们联络了，最近跟我们联络的人我们都已经有进入语音信箱，而且有选择是语音还是简讯，是简讯还是语音。我说我都没有收到啦，我就不大会猜哦。他说那从这一次开始你要决定是语音还是简讯啊。我说都可以，让我知道就好。好笑哦。对啊，我后来就想说那一分我真的心快碎掉，好像被一个渣男骗上床之后，他就离开出国去，我在这里默默哭泣。你回他什么都可以收得到就好的时候，真的是那气急败坏的感觉都来了。对啊，就是你会觉得说，明明早上10点钟告诉我没有问题，但是错就错在我，一般半夜还在上网的人不多，他们要选择半夜2点到5点。到后来说，根据我们最新的状态，应该在半夜3点钟可以恢复正常。我说谢谢你，我会等到3点钟。他应该也很好奇，但是时间总还会有人在线上。所以说我真的是傻眼，就像是你那个一样啊，明明就说不要打扰我，然后说我的电话不要接。那个 moment 他是隔了3天5天让我用一下正常，早上10点到晚上12点之后1点之后，他断线，他瞬间那个你的网络已经断线，那一刻好像就坨屎往我身上丢的感觉。我很懂网络断线这个感觉。你记得那时候你不是讲鬼月那一集吗？对，我不是分享我们学校小朋友的事情，对，但是我就突然没有后续就正常了，其实就正常。回去的时候我就突然想到我的网络断线这件事情，经过鬼月之后我网络就正常了，但是在那一段时间我打给客服中心，我打了超级多次，我真的超生气。我们每次只要使用的时候它就是网络有问题，然后不是跑太慢，就是巴拉巴拉没办法上网。然后我上次要传一个影片，差不多2分不到3分钟的影片，我那个影片我要上传2-3个小时，你气不气？你跑去看场电影都可以再回来继续了，我就真的很气。然后所以那阵子我真的是疯狂的打给客服，然后就是像你说的请传9，有专人为你服务。然后我气
气到我真的没有办法。我直接用线上客诉，但是无奈就是我网络也跑不动，所以你线上客诉的时候，网络跑不动怎么线上客诉？你知道，因为我那时候为了要呈现我网络真的跑不动，我要弄录影的，差不多才20秒，短短的20秒影片，我要上传上去，也在那边给我转圈圈，连线上客诉，所以连线上客诉也不行。然后，因为我租处那边的讯号很烂。所以你住在哪里啊？望高寮吗？不是，就是那一间房子的讯号差，所以我每次要讲电话，我一定要去后阳台，然后手机升得很高在那边讲电话。这是电影才有的，我们在西马拉雅山才有。有时候那个室内会有遮蔽啊。我不知道，反正就是信号真的很差，所以我要客诉的时候，我也客诉的很辛苦。然后他想说，那你现在帮我看一下那个网络有没有，比如说你刚不是说蓝色变绿色的几格，我想说您等我一下，我又赶快冲进去里面看，然后冲完你现在没有问题，他想说隔没几天就还是有问题，就一直没办法处理好。郑小姐怎么还是你啊？你是爱上我了吗？没有。应该是他们处理的客诉案件很多，所以他们也不会记得到底谁是谁。当然，我是不知道。反正我最有印象的就是鬼月之后，我的网络顺很多。我们都快要过圣诞节，还在这个黑布里。我就是突然想到那时候的事情。好，最后呢，精华由安来告诉我们，有没有一点光明面呢？在这个月会当中的报告的啊，没有我你除了忙，还有什么吗？就是有一点在暗黑中一点光芒嘛。没有，是暗黑中很悲惨的故事。是来一个悲惨的故事，咱们就惨到底。我本来想说，就是因为前段时间真的太忙，就累积了很多补休。我想说，就还是要抓时间休息一下吧。就跟家里面前段时间就排好要去哪里啊？我们排了去嘉义跟垦丁的3天2夜。嘉义肯定就是南台湾3天2夜，对，蛮棒的啊。避开有台南登革热的部分，然后不要这么嫌弃我们台南是还可以啊。登革热那么可怕，现在谁敢去？我回去都还好，但我门口就有一个帮安 U 跟一个捕蚊灯，很可怕呢。没关系，好来继续。结果就我已经花了自己的假期出去玩，休假的那种感觉，就是沿途都还要处理工作，不说。这还不是最悲惨的。因为一直陷入那种沿途处理工作，上回香港也是这样子啊。没有，就因为今年太忙了，然后又遇上真的是快要年底，可是来了好几个案子，通通也都是要在年底结案，所以就是必须要在短短时间内把这些东西全部。就表示你们公司旺。谢喽，希望年终多一点。后面这一句就别问了，通常有良心的老板就会啦，就会哈。好，但这都不是重点，沿途处理工作都没有什么。是最惨的是，我第一天晚上就去急诊。Why？ 我看到你 po 是很衰。你是一进到饭店就去急诊？没有，不是。其实我前几天就不是很舒服了，但都没有不舒服到就是需要到看医生的程度。是哪一个部位？肠胃。你肠胃本来就弱，超烦的啦！我大概是我出去玩的时候是星期日，然后我从那一周2就开始在胃胀的感觉。我一开始都想说应该是生理期前，2、3、4、5、6，你已经5天了。你5天还不舒服啊？哦，对啊，他可能就是生理期间就闷的。但是他真的胀，他说以为是生理期，所以是有生理期吗？可以科普一下吗？我不懂，女生生理期大概5到7天不是吗？我是都蛮准，就是整7天，一定到7天才走得干净。哦，不要看我不正常，他就不规律，他就心情好的时候来，心情不好就休息一下。所以你是可被控管的。来吧，我很闲，来，我最很烦，不要来找我。大姨妈你回去哦。好，那结果急诊哦。就因为我通常来的时候，有时候就是会有这种胀气，会伴随着胀气跟肠胃不舒服。对，所以我想说应该也还好，就是过了就好了。但之前有几次经验就是过了不会好。那你好严重哦。那天就反正就星期2胀啊，我想说应该就快来了吧，后来就来了。就一路胀气胀到星期6晚上。就是出门前一晚，在那之前我都觉得都还可以，就是那个胀气都是我能忍受的，就是那种可控管状态下，身体可以还愿意忍耐的情况。然后到出门前一天，我就开始有点觉得怎么越来越胀，我晚上就有点睡不太着，是胀到你躺平就很想要坐起来，因为你觉得那个气在你的喉咙啊，我有过，对，你觉得它喉咙就随时要出来，又出不来，就一直梗在那里，就上出不来，下也出不去，就中间水泥把你阿蒙头空起来，对，就真的像是卡在那个这叫什么？这什么肋骨？
不是肩胛骨、横膈膜，不是这个叫什么？锁骨，乱讲，可能卡在锁骨跟喉咙的那个位置，然后一口气就一直要上不上，要上不上啊！我又不太会打嗝，然后气就一直排不出来。好啦，好恐怖啊！去医生怎么判读啊？没有啊，就没事啊。没事，医生说你没事可以回去了。不是，他就是说又抽血嘛，然后照 X 光吧，就是都是正常。其实我也猜到这个结果了，但我那天真的是已经胀到真的没有办法，然后星期日又没有诊所，我原本找到了一间，他晚上有开，结果不知道为什么那天没开，可能是那是1-2年前的资讯，他现在周日已经不开了，所以就没得去，到最后就只能去急诊。但去了急诊之后呢，本来想说就是可能照一照，然后都没事，就会让我出院之类的，就是可能开个药让我出院。对啊，没有，你要住院。没有住院，但他就是帮我安排了吊个点滴，然后给我吃止痛药，因为我那时候对我已经胃不开始痛了，胀到就是一直都有在痛，应该要止痛消胀气这一类的东西吧。好，对，他就是给我吃了药打了点滴，但因为像我们这种症状，通常就是你去等急诊的时候也不会马上安排你嘛，就不紧急啊。然后你去了一定也不会有床可以躺，因为不严重，就你坐在旁边。好，那时候就让我吊点滴，帮我吊在旁边的墙上，我就坐在一个靠墙的位置，然后大概不到1分钟吧，我那时候在跟人家讲电话，再说一下我的情况。不到1分钟，我还在电话上，我就说我好像没办法跟你讲，我觉得我很想吐，而且我很晕，我感觉到自己已经要晕过去了，我赶快去找旁边的护理师，我跟他说我好像吊了点滴之后很不舒服。最后一句话，我要晕了，我快没办法讲话了。结果护理师跟我说，不是点滴，是你刚刚吃的药，正常的。他说吃了药让你晕过去，他说吃了药就是会，他的副作用就是头晕想吐。他就说，他说你坐在这里不要动，我去帮你找张床。他就去帮我安排一张床，我就在那里躺了3个小时多，然后中间又把我打了一个胃药，打在点滴面，就都结束之后，我才拿药离开医院。那结束之后有好了吗？但是上面的那个你的3天2夜行程有如愿走吗？好，就是全刚问他问我说出院有没有比较好，对不对？答案是没有。怎么会没有？是只有舒缓，我不痛了，但我还是很胀，而且我感觉就是我一直很想吐，然后我感觉我的肠胃都揪在一起。出院之前，急诊药局就有交代说，你刚刚有打药，所以药就不用吃了，明天再吃。但不行，我真的太不舒服了，我就又吞了药。对，我吃了药，然后后来那个药有点可能放松。然后它有一颗我知道那是什么药，因为我看它那个药的那个作用名称，他说就是什么舒缓平滑肌，就是放松胃痉挛那种之类的。之后才比较好，才睡过去，隔天像没事一样，还是胀啊，但就是没有这些不舒服的症状。会卡到音啊？没有，我到回来都。搞不好你去那个新疆休血多代志。是，我到回来都还在胀气。你胃本来就不是太好，到今天都还有一点。你胃本来就不是很好的。就今年，从去年开始到今年越来越不好。你有去照，就是做一个检查？你不是去做胃镜检查？你们真是很会问，对。对，你之前说你要说你去，你胃镜检查，你要说讲一集这样，没办法讲一集。对，我说讲一集是吗？对，好，那我们就留在下一集讲。